锵锵三人行，今天呢不但有咱们马家辉博士啊，还特别请来了咱们赵新树老师。这个新树老师级别不一样的，研究美国大选煌煌两大册的巨著一直放在我的书架上，一个字都没看过。不是装门面啊，靠你的书装装装门面。他看过看过标题，看过教新书，教新书这几个字记住了，谢谢谢谢谢谢。所以呢，我就想到今天谈这个问题很严重啊，必须请到他这个来评价评价。谁的问题呢？要不说呀，这个当主持人呐，最好不要认识太多人。我说这个话题呢，我就觉得有点不好意思。这个张兰你知道吗？有一个女老板，说起来呢，我不但跟她有一面之缘，跟她的这个儿子也有一面之缘，跟那个大 S 也有一面之缘，是吧？是这个，所以这就说起来千丝万缕的关系，很不好意思。那听起来不止一面之缘嘛，一定白吃白喝一堆。那就是不止白吃白喝了，不然你干嘛干嘛？对，不然有什么？但是我不一定说他的坏话呀。我不一定是要说他的坏话。坏话他来说。坏话，真聪明。不是这个公共话题了，我也没有办法。如果我不说，他们会觉得我这个潜规则了。对，我跟张兰潜什么规则？我所以呢，不但我说呢，我们节目也不是首说啊。对，先要这个借用咱们那个英明神武的一虎一席谈节目。对，一虎一席谈呢，曾几何时请张兰上过节目。当时张兰在这个节目上有一段表白，那么现在呢传得很广，我们先呢来可以来看一下，然后呢我有话说，我真的不是谴责张兰，我有话说啊。所以你是让他自己来说自己坏话。咱们先看一看。据我所了解，你曾经也有很多的机会可以留在国外的，你放弃了。我91年呢获得了加拿大移民局的正式的对我的移民的邀请，在那个时候当中放弃了，对不对？对。但是你回来之后，应该还有很多的机会可以移民吧？那太多了，随时。对，那你因为你投资移民也可以，对，你的那个企业那个企业家移民也可以，你优秀人才移民也可以。对，太多的国家向我伸出了橄榄枝，伸出了橄榄枝，但是你为什么也接着橄榄枝？那我觉得第一我是中国人，我的骨子里我的血流着是中国人的血，当我到移民局1991年去移民局，我发现我要摸着我的胸口对加拿大人宣誓我永远忠实于加拿大的时候，我觉得我应该永远忠实于我的祖国，因为我是中国人。刚刚是谁好像想哭一样，最后那个镜头那个男人是大 S 的老公吗？不是，好像听得很感动想哭。大 S 老公帅多了。但是我为什么这么说，我要替张兰在这个问题上说话。现在大家都拿这段话呀这个说事儿，我呢就由此啊我就有一个话题，这个话题就叫什么呢？凡人的标准。为什么呢？就你所非常感兴趣的李敖先生啊，李敖老师，我非常喜欢这个人啊，我也非常佩服他。但是唯有他论证的一点呢，我一直有一个疑问。我觉得就是说李敖很多时候啊，他这个要求人呢，不是人的标准，是超人的标准。比方说他最多的做斗争的武器啊，就是说李敖不好惹呀，就是说这一辈子收集资料，然后呢，随时就能拿得出来说赵新树。你今天说黑，我拿着报纸给大家看看，赵新树20年前在报纸上他自己写的，他说白，所以这个人不是东西。哎，这还好说赵新树这个落下来的记录不多。对对对对对，所以我就觉得李敖先生，所以说他的这种这个鉴别人的这个标准呢、啊，要照我感觉呢，就是特别的，我说这要求太高了。就因为我觉得人凡人呢、啊、无往不在变化之中，所以你说张兰就在变化嘛。对，我先问，那刚才那一段是几年前啊、几年前的片，多少年前？不是，哎，我认为哪怕是上个月，他说的在当时，这是2年前的了。但是我对人的标准，你看跟李敖先生没法比，我对人呢、啊、那就要求太低了。我认为你昨天说的话今天改也没有问题的，只要咱没签合约，我相信这签合约，签了合约就负法律责任，否则你说话，哎，
我从来没指望人是说话算数的动物。昨天人是触景生情的动物，昨天在一个局面里触景生情了，说了些什么话，哎，今天你要改，我个人啊无大过，就是我认为很正常。你以为你是谁？除非是，所以说我说你对超人的标准，那是伟人。所以就是说，有些时候你了解一个人，伟人，大家认为你是伟人，你不能这样，你这样让我们觉得你这个人形象就坍塌了。但是我说凡人呢，这种今天说什么，明天说什么，难道不是很正常吗？那现在批评他的人的这有一个隐含的意思，就是说你到现在你自己也没有说当时说的话，我现在思想想法改变了，你说一声，大家也可以。哦，就也没有公开改变。他也没说，他现在是不吭声嘛。我倒是觉得一个更重要的一个不变，是一个大的一个观念的不变，就是爱国主义意味着什么？这几十年来啊都没有变，而现在这个整个这个环境，中国和外国人关系，中国人和外国人的关系都变了。你是这个我们现在讲的这个爱国主义，或者是批评他的人也好，或者张澜这段话背后的这个爱国主义啊，是从1840年鸦片战争以后，一直到抗日战争以后形成的，就是在这中国或者中华民族，在受到那么多就是威胁啊，日本人、俄国人，世界列强这个欺负之下，形成了一个爱国主义。它有两个特点，一个特点是什么呢？国家和就是个人对立，你要牺牲个人。因为整个民族处于水深火热之中嘛，你说要牺牲个人，所以个人和这个国家的这个利益是基本上是对立的，你要牺牲自己的生命去保卫这个国家。还有一个是什么呢？中国和外国的对立，因为日本人打进来了，对不对？你如果说是不是说这个完全忠于这个中国，那你就是忠于日本人了等等，所以他会说，哎，我要举手这个效忠加拿大，那不行，我一定要效忠中国，好像效忠加拿大就不能效忠中国了，它不能两个不能并存的。但现在中国这个环境变了，市场经济就意味着什么？个人利益和国家利益在很大的程度上是融合的。我就是要你追求个人利益，所以这样整个国家的财富才能增加。另外，中国和外国的关系更多的现在是依存的关系、互利的关系，但是我们的爱国主义还是没有淡。所以我从张澜的这个事儿里边得到的唯一一个教训，就是说你眼高尚要小心，对吧？因为你预料不到人的你自己的变化。没有，我觉得他自己的观念也没有变嘛。对，文涛刚用了一个字哈，你说眼高尚，假如我的普通话还能听得懂的话，眼高尚表演哈。我觉得，因为坦白讲，现在网下对于张澜的批评是一组的问题嘛，不仅是一个问题嘛。对，其中一个是把以前的他这一段话拿出来，这一点的话我就觉得大家太认真了。就像网络年代有一句名言嘛，说谁认真，谁在网络认真，谁就是傻子啊，谁就输了哈。你看这种叫电视语言嘛，被胡一虎这样，咦，有没有移民？为什么不移民？为什么这样？你就演嘛。你当时坦白讲，演不一定表示假哈，可是你总要有个说法，往往也把自己说服了哈。所以假如把他这一段话来引用到目前的情况哈，我觉得太认真了。而且我刚问你说多久以前的事，我觉得有差别了，两天前说的话跟两年前说的话，这个改变的空间很不一样。他两年前 说的话罪责大一点，对，两年前的罪责小。那两天前说的话那就是假话嘛，因为申请移民的话不可能两天办得完嘛。他两年前我可能坦白讲，他张澜可以这样说，我就是我对一虎没有不敬哈，他可以说我就是做完这个节目之后，我觉得还是不对劲，留在中国，我就决定移民了。对对对，可以这样。我录完一虎一席谈，我深夜反思了一下，我觉得刚才说的不对，过火了，对吧？对对对，哎，这有意思，可以理解，对啊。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所以张澜老板这事儿啊，我引起了我的第二个感触啊，就是说，入哪国籍的之类的这种问题啊，是个法律问题，或者说是个规矩问题，它不是个道德问题，但是实际上咱们搞成了感情问题。你说，因为啊，我现在发现道德有一件什么事儿啊，道德的话呀，都是听起来好听，不信呢，我现在就给你做一个实验啊。因为我为什么觉得这不是道德问题？好，你说张澜
或者说任何一个人，很多明星，你们入了外国籍，你们怎么能够拍中国电影等等，还挣中国人的钱，听起来很好听，对吧？听起来这个道德很正确。可是我跟你讲，如果我还可以给你一个念起来好听的，在世界上另一些地方啊，还有另一种道德。世界人权宣言算道德吧？人权宣言里边，你听起来也很崇高的，说第十三条明确写道，人人有权离开任何国家，包括其本国在内。公民权利和政治权利国际公约也有类似的条文，十二条写道，每合法处在一国领土内的每一个人，在该领土内有权享受迁徙自由和选择住所的自由，人人有自由离开任何国家的自由，包括其本国在内。你看道德的话呀，听着好听，反你其实意思相反，你为什么都能听着好听呢？这个很有意思。他的后面是不是你刚忘记念一个挂号，他写着说可是需要申请签证你要离开本国要申请嘛，人家要批准你嘛。你看这篇